如果地球上的沙漠全部消失，会带来哪些连锁反应？沙漠消失的首日，我们便能直观感受到风沙活动的显著减弱，那些曾经遮天蔽日的沙尘暴将不复存在，天空因此变得愈发清澈透亮。转眼1个月过去，绿洲效应悄然浮现，高温天气有所缓解。但与此同时，原本仅局限于沙漠生态系统的食物链断裂问题，开始波及到其他生态系统，对地球生物多样性构成了严峻挑战。1年之后，随着植被覆盖的日益扩大，空气中的二氧化碳被迅速吸收，地球的整体温度也呈现出下降趋势。而长远来看，历经数百年的演变，地球或许将面临新一轮猛烈的冰河时代。由此可见，沙漠在地球温度调节机制中扮演着不可或缺的角色。但值得注意的是，对人类构成实质性威胁的并非自然界的沙漠本身，而是人为因素导致的土地沙漠化现象。一旦土地发生沙漠化，其逆转过程将极为艰难，最终可能导致这些区域变成荒无人烟之地。这或许正是众多科幻作品中将沙漠化世界描绘为人类末日象征的原因所在。也因此，现实中有一群人正致力于对抗土地沙漠化，他们怀揣梦想，力图将荒芜的沙漠重新转变为生机勃勃的绿洲。再看黄河沿岸的毛乌素沙漠，经过治理，其80%的面积已得到有效改善，水土流失问题得到有效遏制，黄河的年输沙量因此减少了整整4亿吨。在造林英雄殷玉珍等人的带领下，靖边西北的这片沙漠在1985年时还是一片不毛之地，但经过数十年的艰苦奋斗，如今已转变为郁郁葱葱的林地。将镜头拉近，我们可以看到这些黑绿色的区域正是一片片郁郁葱葱的林园。在毛乌素沙漠的中心地带还安装了光伏发电系统，而林园的南侧则是一片广阔的耕地，这里既发展了产业，又保留了耕地，这一切都离不开三北防护林工程的贡献。当然，三北防护林的作用远不止于造林。位于黄河北岸的乌梁素海是一个至关重要的湖泊，其东西两侧分别是河套平原的前套和后套地区，这一区域的生态保护同样至关重要。在2012年，乌梁素海的面积缩减至其60年前规模的1/4，专业人士预估，在未来10至20年间，该湖泊有面临完全消失的风险。然而，经过一系列强有力的治理措施，乌梁素海的面积现已稳定维持在293平方公里的水平。继续向西行进，我们会在荒漠的中心地带发现闪耀的居延海。居延海由东西两大湖泊组成，且其位置并非固定，而是一个不断移动的湖泊。它的方位时东时西，时南时北，湖面大小也时刻在变化之中。当北京遭遇沙尘暴侵袭时，专家和媒体迅速行动，一路追踪风沙的起源。当他们抵达内蒙古额济纳旗时，惊讶地发现历史上著名的居延海已经干涸，湖底裸露出一片沙砾，曾经的居延绿洲已完全沙化，大片的胡杨林也枯死殆尽，昔日的辉煌景象如今已不复存在。额济纳的风沙最终吹到了北京城，但幸运的是，经过科学的保护措施，2002年7月，黑河水首次成功流入东居延海，而到了2003年9月，干涸了42年的西居延海也迎来了久违的黑河水。到了2017年，居延海的面积达到了100年来的最大值66.3平方公里，这堪称是一个奇迹。接下来，让我们将目光转向黄河沿岸的中卫市。1984年，中卫还深陷沙漠的包围之中，苦苦挣扎。但经过数十年的不懈努力，中卫在西北方向的绿化面积不断扩大，
向沙漠发起了进攻。在正北方向，中卫正在规划新的绿化带，而在正西方向，光伏产业也在不断地向沙漠延伸。延安地区同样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在20世纪末，延安地区的水土流失面积高达2.88万平方公里，每年流入黄河的泥沙量达到2.58亿吨，约占黄河泥沙总量的1/6。那时的延安，山不挡风，地不保水，老百姓辛苦劳作一年，却往往颗粒无收。然而，自1999年中国启动退耕还林政策以来，延安迎难而上，取得了显著的成效。延安市的植被覆盖度从2000年的46%不到一半，增长到2010年的68.2%，再到2017年飙升至81.3%。如今的延安，山川大地都被绿色所覆盖，黄土高原也已经从过去的荒山秃岭变得郁郁葱葱。近年来，沙尘暴这个词已经很少被人们提及。虽然在2023年4月，北京再次遭遇了沙尘暴的侵袭，但当我们追溯其根源时，会发现沙尘暴的影响已经得到了极大的缓解。本次沙尘暴的元凶是蒙古高压系统。4月10日，蒙古草原突发大火，加剧了地面的干燥程度，使得尘土更易被扬起。加之强劲的下沉气流助推，西北风裹挟着漫天黄沙直逼北京。有人悲观地认为，荒漠化将是人类文明进程的终结，但中国的3倍防护林工程却为人类展现了另一种希望。从1979年至2023年，这40余年间，无数植树英雄毕生致力于与黄沙抗争。如今，城市内外树木葱茏，绿意盎然，谁还能想象这里曾黄沙漫天？高楼大厦矗立，谁又会记得这里往昔的荒凉景象？建国70多年来，数百亿人次在城乡各地、贫瘠沙土之上、多彩屏幕之中投身植树造林事业。最终，中国这个曾拥有全球最大荒漠化土地面积的国家，成为了全球增绿最多、人工林面积最大、治理沙化荒漠化成效最显著的国家。回望1920年，当瑞典探险家斯文·赫定穿越塔克拉玛干沙漠时，那里的景象与今日已截然不同。曾有人这样描绘沙丘，他们犹如汹涌的海浪，紧紧追逐着骆驼队伍，似乎要将一切生灵都吞噬殆尽。回溯到1960年，兰州民众每日肩扛5斤清水，艰难攀山植树造林。那时有外国专家断言，兰州南北两山的绿化壮举，非得300年之功不可成。时至今日，当我们的航天员在天宫空间站上俯瞰祖国辽阔的3北大地，仍可清晰见到广袤的沙漠与戈壁。然而，令人心生欢喜的是，一片片宛如精心拼凑的绿色板块，正逐渐从土黄色的荒漠中蔓延开来，不断扩展其领地。这些持之以恒、久久为功的绿色板块，正是北疆大地真正的绿意所在，也是我们每个人内心深处最纯粹的底色。